好，这段影片是针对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我们的其中一种下单的一个策略及方法。那就如同大家看到的这个方法呢，是叫做铁板价趋势下单法。好，那在正式介绍这个下单方法之前一样有一件事情是要跟大家做一个提醒的，就是我们营盾我们基本上我们只提供免费的软体。然后还有一些我们自己的操作这个软体的心得及分享那我们不去涉及任何使用者他们的这个投资行为所以我们全程的录影呢，我们都是以模拟货币来做一个举例。好，那这个下单的方法呢首先要感谢非常多的我们的爱用者还有使用者他们自己在使用我们的这个 EA 的时候呢然后他们自己的一些下单的一些获利的模式还有心得然后愿意再回头来跟我们分享。好，那跟我们分享之后呢，我们这个方法呢，事实上大家看到的这个1、2、3、4、5、6其实每一个方法都是不同的人的心得。好，那我们就是根据每一个人的心得，我们把它做一个整合之后呢，我们把它推出了一个这个叫做铁板价的趋势下单法。那这个下单方法的它的获利能力都是蛮不错的。那这也符合我们营盾免费分享各种软体的一个精神因为我们就是希望说我们大量的免费分享这样的一个软体然后可以找到非常多有天分的这个使用者，然后愿意再回头过来跟我们分享各种他们的使用上的心得还有 know how。那我们就可以整合完之后再提供给我们新的使用者更棒更好的一个下单的一个策略及方法。好，那就如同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讲过的，我们多货币摆荡船呢，最重要的特性就是我们用14种货币同时下单，然后去收敛亏损还有获利值。所以我们因为收敛亏损跟获利呢，我们赚到的是时间。也就是说多货币摆荡船最重要的元素就是时间。当你看对趋势的时候呢，当然很快就获利结单。那如果说刚好我们看的方向跟趋势并不是我们很顺利可以马上结单的话那我们就要靠什么？就要靠时间让它摆荡回来之后我们再获利了结。所以其实多货币摆荡船最重要的是时间元素那要将这个时间元素能够运用得好，最重要的第一件事情，我这边必须要再啰嗦跟大家提醒一下，其实还是资金安全比例。我们已经在非常多的影片有跟大家提过资金安全比例的这个问题就是如果您的仓位呢是$100的仓位的话呢，那我们建议最安全的下单的方法就是 0.1 手，不能超过 0.1 手。0.15 0.2 都是叫做比较不安全。好，那如果是$1000呢，那我们就是下 0.01 手。因为当我们在我们这个 loss 这边下 0.01 手的时候，事实上14种货币下以后我们是 0.14 手。那如果是每分账户我们是 0.1 的话呢，事实上14种货币我们是 1.4 手。好，那基本上这个就已经是最大值了我们完全不建议就是您自己本身的仓位是超出这个比例的。OK， 那也因为我们的资金安全比例如果符合这个规范的话呢，那我们基本上就算看错方向我们还是可以摆着那它因为收敛亏损那我们基本上我们在等待的时间呢，我们的心态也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就等它摆回来获利我们再了结。好，那就像我们之前有提到，我们的这个多货币摆荡船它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除了14种货币收敛亏损之外呢，我们觉得这样还不够安全，我们希望我们下的第一仓是用模拟下单的方式等到那个模拟下单的那个点呢出来了之后，我们才去有把握我们才去下真实的单。所以在下 virtual 也就是下模拟仓的时候，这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技巧这边大家要注意的就是说我们要去使用，我们可以使用外汇罗盘的外汇罗盘3或外汇罗盘7那因为我们的1到7我们都有在下载的时候都会给各位那所以就是大家就可以去选择外汇罗盘3或7就在这个地方你可以选择3或者选择7像这个一样。 OK， 那外汇罗盘3跟外汇罗盘7的差别我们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以外汇罗盘7来讲的话，我们在讲的都是这14种货币的即时动能也就是它显示的比较是所有货币的即时的一个能量。那3的话呢，它比较显示的是一种中长期的一个趋势的能量。所以我们经常在观看多货币摆荡船呢，或者是说我们自己在下单的时候，我们通常用3跟7来搭配着看我们经常会这样来做使用。
那以3跟7的差别在哪？因为我们讲的7是即时的，3是叫中长期的哈，所以通常你会看到外汇罗盘3的 M1 或 M5， 假设这边是全绿的话，好 ，M1 是全绿的话，几乎你看到这边也都是绿的，好，因为外汇罗盘3我们讲它是代表有一个中长期的趋势，所以它的 M1 跟 M5 几乎代表了外汇罗盘7的整盘的这个能量，好，所以我们有的时候会搭配的来看。那这个就是外汇罗盘3跟外汇罗盘7哈，它们最大的不同点。好，在这边也跟大家做一个告知。好，然后等待任何一个时区变成全红或全绿的时候，才去按下 Virtual 虚拟下单，让14组货币哈全部 buy 或全部 C 的情况下，让它同一个方向，14组货币同一个方向哈，然后至少让这个虚拟盘哈至少跑个1到2天。好，跑出铁板价之后，好，我们再根据这个铁板价的这个所谓的两边的边缘哈，我们再去做所谓的真实下单。好，那当然时间越久，其实它是越具参考价值的哈。好，那这个怎么解释？我们跟大家解释一下。也就是说哈，当我们的这个账户呢，我们可以把外汇罗盘3跟外汇罗盘7哈，然后同时开出来，然后呢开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观察哈。外汇罗盘3跟7的每一个时区，我们讲的时区就是这个 M1、M5、M15 好，所以每一个外汇罗盘它本身就有7个时区，所以这样总共有14个时区啊，当然是在不同的外汇罗盘里面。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去观察，我们在下 Virtual 的时候，还记得我们之前有说过吗？我们在下 Virtual 单的时候，好，它会是程式会以比如说你这边是选 M5。好，那它就会根据 M5 的这个红跟绿来做 buy 或 C， 红的就是卖，绿的就是买。那这边我们为什么会跟大家讲说最好是全红或全绿哈？的状况就是，如果你的假设你挑的 M5， 你随便找一行你就 Virtual 的话，事实上这个货币里面它本身就是很乱的啊，有 buy 有 C， 有 buy 有 C。好，理论上这样找出来的铁板价，好，你跑了3天之后，铁板价比如说左边是正1000，右边是负1000，其实这个铁板价基本上它也是具有相当的参考价值哈。那但是我们还是比较建议哈，就是最好是同一个颜色。好，为什么？因为当你这个所有的货币是同一个颜色的时候哈，你比较好去做 Order P 或 Order R， 就是到底要下正向单跟反向单的那个判断。好，那个判断如果你是用全部是同一个方向，全部都是 buy， 像这个全部都是 C。好，这样的话呢，会比较容易帮助我们自己在判断方向时候比较不会错乱。好，所以我们比较建议就是好去挑一个全红或全绿的。好，那当然也有第二种方式哈，就是我们还记得我们之前有讲过，第一区这是第2区，好，这6个 JPY 是第2区，前面4个是第1区，后面4个是第3区哈。那当然，如果像第1区如果比较偏是全红色，第2区如果比较偏是比如说全绿色。好，甚至第2区也是全红色。好，有2区哈，1、2区它是比较是同一区的颜色都是相同的时候呢，虽然它不是整条红或整条绿，基本上这样子的时区哈，我们基本上也可以来 Virtual。好，但是讲到最后，我们还是比较建议大家用所谓的全红或全绿来去做一个 Virtual 值。好，那再回到我们前面这边看一下哈。当我们按下 Virtual 虚拟下单的时候，让14组货币全部 buy 或全部 C， 就好像我这一组哈去下的。好，我这个的话呢，我是在 FSI 7，就是我们的外汇罗盘7哈的1分钟，因为这是1嘛哈 M1 的时候呢，好刚好在1:02分的时候被我看到 M1 它刚好是全红，所以我就赶快趁那个时间点，我就赶快按了 Virtual。好，那我按了 Virtual 以后呢，它就会根据上面全红，所以看到我所有的货币都是 C。好，那再看到我们前面哈，就是要让虚拟盘跑个1到2天，好，越久越具参考价值，跑出铁板价。好，那如果以我们现在状况来看，现在目前的话是3:15分哈，这个价位目前才跑了大概2个钟头左右，所以基本上我们认为哈，这样子的两边的价格哈，比较不具参考价值。好，那这个价格是什么意思呢？就表示说，我们在1:02分的时候，我们这些货币全部下 C 的情况下，它现在目前的总获利是107块。
好，然后最大曾经在23秒前曾经最大的获利是110，然后在5219秒之前最大的亏损是-54。好，所以我们在讲的铁板价其实就是这两边的价格哈，110跟-54，只不过2个小时跑出来的边哈，在我们现在目前的认定里面，它并不能当做一个真正的边，它可能只是在一个很大趋势里面中间的很小的趋势。好，所以如果你下 virtual， 你就很快以这个边当做它是边的话哈，你不管下反向或下正向，事实上那个去判断错误趋势的方向的机会是还蛮大的。好，所以我们这边前面才会建议大家就是要让这个虚拟盘哈至少跑1到2天。跑出了，比如说左边是正1000，好，右边是比如说负1500好了，好，然后你发现呢，这2天跑出来之后，你发现几乎后来的接下来这1个礼拜甚至2个礼拜，价格几乎都在这个正1500还有负1500中间摆荡来摆荡去，摆荡来摆荡去，好像短期之间不会超出这2个价钱哈。那事实上，我们就把说这个左边的1000跟右边的负1500，把它叫做所谓的铁板价。好，也就是说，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区域间来回套利。这个道理就好像说，我们经过时间哈，让虚拟盘哈，让整个多空的货币哈，这14种货币的多空力道哈，整个都厮杀完了以后，好，去跑出来了左边的边跟右边的边，那我们就可以确定说，哦，原来这一阵子的边是在这个地方，这个大趋势的边是在这个地方，左边1000，右边1500，负1500。好，那就有点像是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去找出我们的左边的那个白线跟右边的那个白线，那我们的车子不管怎么开，就是在这2个白线之内，好，就在这2个白线之内，好，有点类似这样的一个意思哈。好，那也就是说，我们以这个来举例的话哈，我们刚刚举例是左边如果是1000，右边负1500的话，那假设我们现在这是比如说2天前跑出来的数据，然后结果2天后呢，现在目前假设这个船哈，这个三角形目前已经到了，比如说左边的900了。好，到了左边900了之后，你发现呢，好像也不能再往上冲了哈，而且甚至这个三角形有往后退到850、840、830的这种现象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因为它已经非常接近我们左边的最高的价钱了，所以其实在这个地方，我们在左边正800的时候呢，我们去下一个 order R， 好，就是去下一个反向单哈，基本上来讲，它的获利空间呢都是很大的，因为从850到负1500中间有2000多的这个空间哈。那事实上我们用比例来看的话哈，如果这边已经是边了，它到这边再往回的几率绝对是比到这边再往这边的几率要来得大。好，所以为什么在多获益摆荡船里面我们经常在讲哈，常常有时候下对也是对，下错也是对哈，这是什么意思？比如说我们刚举例，这边是左边是1000，右边是负1500啊，然后我们现在是在800、900的地方好了。好，那900的地方，照理来说，我们从900到负1500这个 range 比较大，对不对？那基本上它这个船应该是要从这边摆荡回来到这边的机会是最大的，也就是说我们下反向的赢面是最大的。但是有的时候我们突然在900的时候看到三角形往左边冲撞的速度很快，甚至破了1000、1010、1050、1001。那这个时候我们在想说，它会不会是已经破了我们左边铁板价就是它要创新高，所以我们下了一个正向。好，也就是我们去跟着它整个趋势去走，希望它能够涨到左边涨到1500，我们就可以赚中间的获利。好，那有的时候这个往左边突破到1100、1150的时候，有时候只是一个假象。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去下到这个方向呢，那事实上如果它又马上回跌的话，好，我们为什么说下错也是对因为左边的1000既然已经叫铁板价了那事实上它再往左边到1200、1300再往左边也去不了多少了，因为它已经是这2-3个礼拜的一个边了所以我们就算下错方向，只要给它时间，它一样是会理论上来讲，它一样是要往右边这边飘回来，要飘到负1500的这个地方，才是合理的，因为这个就是所谓的价格区间摆荡的一个原理。好，那针对铁板价的意义我们用一张图示来跟大家解释的更清楚一点。好，那我们来用这张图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叫做铁板价我们在铁板价我们可以分成左铁板价跟右铁板价，通常左铁板价就是我们的总获利啦，右铁板价就是总亏损我们以实际的 MT4 这边我们来举例以这个例子来讲，我们所有的货币都是下 C 嘛因为我们刚根据 FSI 7然后 M1 的地方都是红的，所以我们就下了 Virtual， 所以这边全部都是 C。
好，然后现在目前的话，经过了3个多小时哈，最高的总获利曾经到122，也就是左铁板价。好，然后最大的亏损曾经到-189，也就是右铁板价。好，然后现在目前的话呢，它的亏损值总亏损值是在-121。好，这个是虚拟货币的部分。好，那我们再回到我们刚刚那张图哈。好，所以就这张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哈，因为经过3个小时，所以我们刚刚左边都只有各100多嘛。那100多的话呢，因为时间不够，所以它的这个左铁板跟右铁板比较不具参考价值。好，如果你要用那样子几个小时出来的左铁板、右铁板就作为下单依据的话，那事实上也是有人这样下单，但是它的错误率会比较高一点，错误率会比较高一点，所以我们建议就是铁板价让它跑久一点。好，那至于时间到底真的是多久，这不一定，每个人不一样，而且每个人的左铁板、右铁板都会不一样，因为下单的时间跟 virtual 的时间都是不一样的哈。那我们以目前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举例来讲哈，我们举2个例子。好，第一个例子呢，就是左铁板价是1656，右边是1141负的。好，然后第二个是左边是1862，右边是-566。好，所以到底我们的中间值怎么算出来的？就这2个相加除以2，好，就是中间值，这边有个 middle。好，那通常在左铁板价到我们的 middle 中间我们会再把它分成3等份。好，那就是照258到1656中间的区域呢，我们再除以4。那以这个第一个1/8的距离的话是607，再来是957，再来是1306。这边的话是-92、-442跟-791。好，那相对来讲，下面这个价格也是一样，这2个相加除以2就是这个。好，然后一样区分出1/4跟1/8价格区间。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就是所谓的我们的趋势到什么地方的时候，我们该做什么样的动作我们就这上面来看，那这个图跟上面这个图呢，它是相对的。好，比如说这个中间的这个动作呢，就是针对这个线到这个线。好，也就是这个-92到607的这个地方，好，该做什么样的一个动作？好，然后这个地方该做什么样的动作？那至于这个地方该做什么样的动作，我们都把它写在这个地方了那也就是说，如果在终点左右两边1/8价的时候，也就是607到-92的地方呢，这个时候正反下的趋势可能都会变盘，也就是说它到这边它有可能会变到这边来。好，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尽量都不要去下单。好，那当然你要去配合外汇罗盘的灯号、能量数还有 H1 的线图做观察，也就是什么？也就是这个灯号，好，还有能量数，好，还有 H1 的这个线图做观察。那当然至于你要用 H1 或 H4 或 M30 这个都是看个人的观察。好，那再来如果当这个倒三角形我们跑到这个地方的时候，通常它是在盘整或者是反弹的这个区间，所以通常我们也是会观望不下单。那当这个三角形跑到这个最左边的1/8价的时候也就差不多1306到1656中间这一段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观察如果是在动盘的时间，我们后面会跟大家讲到什么是动盘的时间，因为我们要在美国盘、亚洲盘、欧洲盘在动盘的时间去下单那个能量比较强。好，所以当我们在动盘的时间就是能量最强的动盘时间呢，再加上如果这个时候倒三角形的力道一直在往所谓的力道强劲，就是往左铁板价的这个力道是强劲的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下一个什么 order P， 就是所谓的正向。好，就所谓的正向，也就是说，刚刚我们几天前在 virtual 的时候呢，我们这里的如果是 all buy， 全部都是 buy 或全部都是 C， 我们就是继续下正向，那表示方向是正确的嘛。好，我们就下我们的真实仓。好，但是这个地方我们建议获利不贪多。好，比如说1%、2%，甚至有时候 0.5%、2%、3%、3%、4%不一定。好，因为你要看它的这整个冲撞的力道为什么？因为1306到1656，既然这个叫做左铁板价，那也就是说，虽然它现在从1306冲到1400、1450，好，这个时候感觉力道很强，可是因为它是不是已经接近了我们几乎比如说跑了1个礼拜的铁板价，好，都没有冲破1656，那你能够去期待1450这一次会冲破1656吗？好，就它的机会相对来讲，一切都是比例的问题几率的问题，它的几率就会比较小。所以事实上，我们虽然看到在往左冲撞到1450，好，但是这个时候呢，我们获利要保守。好，如果你获利抓太长的话，有可能它到了1550，但是你的获利你设3%，可是它到了1.5%，结果你不结，那通常就是到左铁板价它就荡回来。
好，荡回来的时候，如果你这个单没有结掉，那事实上你就会卡单卡非常久，因为要等它飘到另外一边，搞不好飘到这边，然后再飘回来，好，那个时间是非常久的，好，所以你就会卡单。好，所以我们建议就是说，在到这边下正向的时候，力道好，就算是强，但获利不要贪多。好 ，OK。那它有的时候当然也会突破1656嘛，比如说到1700，这个时候还在趋势往左边，当然也是一样可以下正向，但是获利不要贪多。OK， 好，那第二种情况就是说，当在动盘的时间，一样是要在动盘时间哈，这个倒三角形的力道，你看它一直往左边冲，13多、14多、15多，但是到16多就停下来，然后一直冲不破，一直冲不破，然后甚至动盘时间也都已经过了，然后你看三角形的力道，它一直在后退。已经没有往前的力道了，表示说多空双方的力道这一场都已经厮杀完了。那结论是冲不破左铁板价，它在往后退的时候那你可以就比如说在1400、1300或者是1250、1200、1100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去下反向单，就是下 Order R， 下反向单，就是跟你虚拟下单的方向是相反的。去下一个反向单，那这个时候获利空间想象非常的大，为什么？假设你是在1250的地方你看它冲不上去了，对不对？到1250的地方，你去下一个 Order R 下反向单，请问一下，1250到-1141这中间的 range 是有多少？2000多。你刚刚正向单的时候只有200-300，这边有2000多。换句话说，这一大段就是我们有可能赚到很大一段的获利空间。这个时候我们通常会去下反向单的时候，我们的获利我不会只有抓几%而已。我们有的时候甚至有人也有讲说他是根本就不设停利的，不设停利点的，就是等到他满意他才收。因为1250有可能我们讲过，摆荡船它就是会左右摇摆，所以当他往这边左摆不过去的时候，他会往摇摆，他就会摆，他就会摆到另外一边来。所以你想想看，如果1250摆到-800就好了，这一段空间有可能你的资金的获利可能是40-50%、60-70%，甚至破1倍，这都是有可能的，这都是有可能的。所以当然如果你是保守型的话，你当然也可以在1250下反向，你获利3%、5%你就了结出场，当然也可以，然后继续观察，比如说到了500，然后再下一张反向单。当然你也可以放比较久，完全看个人的操作策略，这没有一定。好。那相对来讲如果是另外一边呢，那这边我们就不再解释了，它的意思是跟左边这边是一样的。那也就是动盘时间倒三角力道呢，就是往这个反向的方向很强劲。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下一个什么？我们可以下一个反向单。但是我们的获利呢不要贪多。那跟这边是一样的逻辑但是如果在动盘时间倒三角形它冲不破右铁板价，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下正向单。也就是说从这边到这边这一段空间很大。它一样获利想象的空间是非常大的。好，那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所谓的铁板价的观念这个观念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你必须要有铁板价的观念你才可以比较判断出你的这一个摆荡船现在目前是在什么位置，它往左边还是往右边的几率比较大。因为你这个船已经 run 了一段时间了它很具参考价值。所以我们通常我们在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这边有个小技巧要跟大家讲一下那你说，那我如果船要摆好几天，那我是不是电脑不能关机？的确是的就是你可能家里要有一台电脑，就是不关机的状态。你要随时那一艘船就是要开着。那艘船就是要开着，因为你要保持那艘船的左右铁板价。那如果说你家里没有电脑可以一直开着呢，那就是我们之前有一直提到的，就是你可以把你的左铁板价、右铁板价这一艘这么宝贵的船你可以把它开在 VPS 里面，因为 VPS 24小时不关机嘛。所以你的下单都可以根据在 VPS 里面的那一艘船来当做你的这个所谓的下单的依据。好，这个大概就是我们铁板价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OK， 那这个铁板价就跟大家介绍到这边。好，那因为刚刚有跟大家提到就是我们的多货币摆荡船要找出铁板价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让它跑非常多天甚至这个铁板价我们会让它保留很久。那如果你家电脑不能开这么久的话呢，那事实上呢 VPS 是我们就是非常建议的一个方式我们真的是非常建议就是大家一定到 VPS 然后去挂我们的多货币的这个摆荡船然后让这个铁板价它可以永远存在。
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当然我们的自动获利也是要靠一直执行这个程式，它才能帮你自动获利哈。所以事实上，如果真的要操作的话哈，真的是非常建议一定要有 VPS。好，那既然讲到 VPS 哈，这个地方有VPS 这个部分有一些地方提醒大家注意一下，就是当我们在 VPS 里面的这个铁板船的时候哈，我们举个例，当我们的铁板船的左边的价格是1500，右边的总亏损是-1100，假设这是跑1个礼拜出来后的价格。好，那我们假设新开一个账户，就是新开一个增仓，好，然后新开一个摆荡船，因为有的时候你可能第一艘船卡单，为什么讲多账户操作？有时候第一艘船卡单，我们可能会想要挑到好的时间点，可能会想要下第二次，但是我们不建议在同一个账户里面下，好，那建议就是要开另外的船，好，另外的账户，好，那当然你开的第二艘船，我们的建议一样都是开在 VPS 里面，也就是说，假设你有5艘船。请你5艘船都在 VPS 里面去做所谓的下单的动作。好，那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可以，好，你的铁板船可以不需要有这么多艘，好，不需要每一艘的那个价格都是所谓的铁板船的价格，好，铁板价的价格，好，你只要有一艘船是铁板价的价格就可以了。那其他的增仓呢，就可以去参考第一艘铁板价的价格。然后去做所谓的左右下单的动作哈，那这个都是相对位置跟相对价格的概念，待会会跟大家提到哈。好，那也就是说，如果说你已经有了一个 VPS 的铁板价之后呢，然后你要开第二个仓哈，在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根据第一个 VPS 的铁板价作为下单的依据。好，但这个时候你就必须要在你的新仓的部分你要找出，当你开了一个新仓的时候，我们举例，假设这个是在我们的 VPS 里面的这个第一艘，好，我们讲第一艘这个摆荡船铁板价，我们假设已经出来了，好，那我们再开，假设我们现在目前以这个来讲好了，假设我们现在目前这个三角形已经在技术最右边了，那我们判断它会往这边走，所以我们要下正向嘛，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如果第二个仓位我们把它打开了之后呢，好，请记得你的第一个仓位这边如果是全 C 的话，你就要赶快在这个地方看能不能及时找到一个全部都是红的状况，赶快下 Virtual。好，为什么？因为你下第二个仓位的时候你的这个所有货币的颜色也都必须要一样，要不然的话你一半绿一半红，你会没办法判断它的那个相对价格跟相对总亏损、总获利的概念，好，你就会模糊掉了。好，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就赶快去挑一个全部都是红的，然后赶快下 Virtual。好，下完 Virtual 以后呢，我们就可以选择我们是要下正向单或者是反向单。好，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人问啦，那如果我第二个仓位，假设我刚好被我碰到 M1 它都是全红。好，就符合我们刚刚第一个仓位嘛，就是 C 嘛。好，然后我就赶快按 Virtual。那这个时候我 Virtual 按下去之后呢，那它的总获利跟总亏损总获利可能在1分钟以内可能是正的20块跟负的20块，就在这个区间里面。那你说，那这个时候我可以去下正向或反向吗？它又不是铁板价。好，那事实上这个跟第一艘船的这个铁板价它只是相对位置的概念。好，它事实上是等于的哦。好，什么意思？也就是说，如果我的第一艘铁板价是已经在，好，我们以这个来举例好了哈。如果我们第一艘铁板价已经出来了，对不对？我们在左边是1500，右边负1100。那假设现在的位置是在1300好了，也就是靠近左边1300。我们新开的摆荡船的 VPS 铁板价，好，在1300的左右的时候呢，我们就去挑全红或全绿的时区，按下 Virtual。那当我们这个时候按下 Virtual 的时候，事实上我们左右的获利跟总亏损它的数值都是很小的。好，那事实上没有关系，因为我们这个时候新的仓，假设总获利是20，总亏损是-20的时候呢，事实上我们等于就是在第一个仓位的1300的1320跟1280的这个附近是一样的意思。所以如果我们的新仓我们觉得这个时候1300它应该是往回走，就是往-1100的地方走的话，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第二个新仓去下所谓的 Order R， 也就是所谓的反向的动作。好，我们就可以去下一个反向。好，虽然它是正20负20，但是我们一样可以下反向，因为它是相对价格跟相对位置的概念。
好，它事实上呢，我们的不管是你的第一个摆荡船、第5个摆荡船，好，中间的摆荡船，任何一个船，它的货币的价格永远是一样的。好，所以只是我们按 virtual 的时候，它相对位置概念不一样而已。好，那为什么需要讲到这个观念？哈，因为我们之前有在讲过说用多账户去操作。好，事实上你在多账户操作的时候呢，好，你就一定会用得到这个概念。好，因为你的第2个仓跟第3个仓你不可能还是有铁板价嘛，所以你必须要参考第一艘船的铁板价来去做相对位置、相对价格的下单的方向的判断。好，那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假设你的第一个船是全部都是 C， 你的第2个船最好也是全部都 C。那如果你找不到呢，它如果全部都是 Buy 呢也可以，但是就是你在下 Order P 跟 Order R， 也就是正向反向的时候呢，你要注意那个相对的概念。好，如果是第一艘船跟后面的船全都是 C 的话，好，那当然这边第一艘船应该下正向，这边第2艘船就是下正向。那如果你的第一艘船的 virtual 值全部都是 C， 但是第2艘船是全部都是 Buy， 那这个时候第一艘船应该下正向，你这边就是要下反向。好，它就是又是一个相对位置的概念。好，那有人或许会问说，那为什么要开这么多艘船？我们前面已经有讲过了哈。当你第一艘船如果卡单的时候，但是现在目前已经卡住了，就第一艘船不能再下单了嘛。那你现在目前看到好机会，你就必须要靠第2艘船，好，才能去做下单的动作。好，这个是一个原因。好，那第2个原因就是说呢，如果我们以这艘船来举例好了，这个时候如果我在三角形跑到左边1500的时候，这个时候我觉得往左边的力道不强了，我往右边下好了，我去下一个所谓的反向单，好，也就是 Order R。当我下反向单的时候呢，结果很不巧，1500继续跑到1550、1600、1700，好，甚至有可能感觉好像要突破新高，可能会跑到2000、3000的时候，好，虽然这个铁板价是已经1个礼拜，但有可能它会突破啊，好，不是说铁板价就不会突破，只是相对比较不会被突破。遇到大趋势的时候，它还是有可能被突破的哈。好，所以当它突破到1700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开第2个仓位，然后一样是挑，假设这个是全 C， 我们一样挑全红的地方，然后按 virtual 让它全是 C， 全是 C 的地方呢，我们这个时候我们要下什么？我们应该是下 Order P， 第2个仓的时候我们下 Order P， 为什么？因为这就是锁单的概念。好，就是我就在正1700的时候，我再下正向，那这个时候如果它从正1700跑到正3000，是不是跟我都没关系了？对，因为我的亏损已经把它锁在就是这200点之内了。好，我的亏损已经锁住了。那它到3000的时候，这个时候有2个选择。第一个就是如果我觉得这边到3000了，对不对？我的 Order P 的这一张第2个仓的单，我觉得3000应该是可能已经5天了，好，它可能已经到很顶了。接下来就应该是从3000要飘到右边的1100。如果我确定这个方向趋势是对的话，那我大可以把我的正1700到正3000的这个 Order P 的单获利了结，然后等3000慢慢飘到2800、2500、2400，慢慢飘回来，好，飘到我这个价格，然后再往右边飘的时候，我这个就可以平仓，甚至获利了结。好，那这个是在我有把握3000就是铁板价的左铁板价了的情况下，我可以去结掉获利。那第2种选择是什么？当我还不确定左边3000是不是所谓的最新的左铁板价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我也可以不结掉，反正因为它获利跟亏损都跟我没关系嘛，我就可以等它3000慢慢飘回2800，我都不结，好，然后飘2100、2200，然后2000、1800，然后飘到1700左右的时候呢，好，飘到1700左右的时候呢，这个时候我觉得它就会继续再往右边飘了，那我就可以把我的第2艘船的 Order P 把它结掉，那这一艘就是没有输赢嘛，好，没有输赢，那我的目的就是止住我的亏损，然后等1700再飘回1600、1500、1400、1300、1200、1000，我就可以把我第1艘船把它获利了结掉。好，那这样的话，在这个就算我在1500的地方，我虽然是下 Order R 看错边，但至少我看错边，我还下了一张弥补单，好，去锁住我的亏损。好，那这个是一个方法，好，这个是一个方法，但是这样的方法最大的风险会是在哪里？这个方法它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帮助我们锁住趋势盘，我们中间的过程我们可以不用害怕，
好，反正我们反而有可能赚更多。如果这边结掉跑回来会赚更多。好，那它的第二个好处是什么？我们就算不把它结掉，它慢慢飘回来，我们中间的过程可以不用担心，不用害怕。好，就2艘船把它放着。好 ，OK， 那这样的一个下单策略在遇到大趋势盘的时候，对我们是最有利的，表示我们锁住亏损。但是呢，最怕的是什么？最大的风险是在于，如果我单不结掉，它从3000跑到1700，然后1650，这个时候我把1650的这个正向单我把它结掉，因为我想说会跑到这边到比如说正500，我可以获利嘛。然后结果呢，到1650我结掉了之后，它又往这边跑，它又跑到1700、1750、1800，这个时候呢，我又想要1800，哎呦这样不对，再把它锁住，再下一个 order P， 那这个时候呢 order P 下去之后，它又跑回1700、1600、1550，然后这个时候我如果又结掉的话，它如果又跑上去，好，那我是不是就一直在亏损我的手续费？好，一直在亏损我的成本。也就是说，这个下单的方式可以去规避大趋势盘的风险。但是呢，如果刚好你下到1700的这个点，它是在左右摇摆的话，那你就有可能被骗进场好几次，然后出场好几次。那中间的过程，你可能这个单都是亏损的，甚至有可能是手续费付出很多成本。好，那这个就是另外的一个下单的一个策略。那至于说每一个人要怎么用我们这边都是提供一个我们自己的下单的经验来作为分享。至于各位要怎么下单呢？要不要用这样的策略都是各位自己的决定我们只是提供一个策略跟一个思考模式跟一个方法。好，那接下来要跟大家讲的，刚刚我们前面讲了非常多有关铁板价的接下来跟大家讲第4点就是我们通常在下单的时候，我们只会挑动盘的时间下单。那动盘时间的定义是什么？就是我们礼拜六、礼拜天都休市嘛。那我们是礼拜一到礼拜五，礼拜一到礼拜五都24小时的那亚洲盘的时间是早上9点到12点，这个时候动能比较大。欧洲盘呢是下午4点到7点，美洲盘是晚上9点到12点。好，那这3个盘呢，通常又以美洲盘的波动是最大的，好，动盘的能量是最大的。好，那如果以周一到周五来区分的话，周一到周二是比较平静的，就是总和来讲啦，这不是一定，但是总和来讲，然后周三到周五的波动是最大的那尤其是以周五最大，为什么？因为周五就要结市了嘛，好，市场就要休息了，所以通常在结束之前呢，那个波动都会很大，好，所以我们建议就是只要在动盘的时间去做所谓下单的动作。那当然你可以在比如说早上8点半的时候，你的那个新仓的 virtual 你可以先按下去，或者是你不按，就用你原来已经跑了1个礼拜的那个铁板船去当做价格的参考依据也可以。那再来最后就是要跟大家建议的就是说，当我们趋势方向已经判断出来了就不用害怕大胆出手下真仓。好，那在下真仓的时候，除了是挑动盘的时间之外呢，第二个就是你要观察三角形的动能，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好，这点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技巧之一就是说你观察趋势的时候呢，好，你要观察三角形的动能。我们举例一下，比如说像现在这个三角形，以现在目前来讲它的动能就是很低的。为什么？因为三角形完全几乎没有什么在动，就是左右轻轻的在摇摆。好，这个叫做动能很低。那什么叫三角形动能很强？就是你看它是快速摆动，然后一直往右边这样，一直上上下下，一直上上下下，那可能1秒钟就是一直摆荡，一直摆荡。好，那这个时候就叫做比较有动能的情况。好，比较有动能的情况。那所以呢，我们假设我们现在目前的话如果是短边的话，获利我们抓 1% 到 2%， 长边有时候到4到 8%， 甚至不适合停利。好，那这个方式呢，就是比较适合有长时间看盘的人比较适合。好，那这个短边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有跟大家提到的，就这个短边。如果现在是价格在三角形在1300到1656，这个叫短边。这个短边我们刚前面有讲过嘛，获利不要贪多。好，但是如果趋势方向三角形是往右边呢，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甚至说在左边已经没有动能了，往右边也不是动能很大，但是它有在消退，三角形很慢在消退，这个时候我们一样是下这个反向单。好，所以长边的话，我们建议就是获利可以抓大一点。好，因为从1300到1141中间这一段非常的大。好，然后根据我们的观察通常左铁板价跟右铁板价，如果它是2-3天跑出来的那通常它会这一个轮回
它从这边荡到这边，再从这边荡到这边，有可能是2、3天、3、4天，它就会从这边荡到这边，或者从这边荡到这边，好，就会来一个来回，好，有的时候是2、3天，有时候3、4天，有时候1个礼拜，不一定。那大家自己要去观察，好，所以如果说我们在三角形的价格是已经靠近左边的时候，我们下一个反向单，事实上它2、3天一个轮回，我们只要赚到这一大段，好，1个月只要做个几趟，事实上我们的本金都可以可能有机会都可以翻到好几10%，甚至好几倍，好，那都是有可能的，好，只要抓对方向跟趋势。那如果说是没有时间看盘的人哈，我们建议就是你看对方向，你要去上班嘛，那就是设好停利点，好，然后结单2%到3%，我们觉得就是 OK 的，好，那停利点不用抓太高，好，你就可以让放在 VPS 里面，让程式自动去帮你获利结单了结，好 ，OK。那最后我们要讲的就是，我们其实刚前面也讲了蛮多的，就是多账户分批进场的策略。也就是说，如果假设你有5000，好，5000个货币，好，那你可以不要在同一个仓里面，你可以把它分成1000、1000、1000，分为5个仓，好，那每一个仓都只执行一个策略，也就是说，一个仓下完到 0.01 手之后，你下正向，那就是放着。它如果没有中，你也是放着让它摆回来。那如果说你第一个仓卡单，你希望继续下单的时候，又看到好机会点，你就用第二个仓来做。好，我们比较不建议就是说，你在同一个仓里面去做多部位的一个操作。那当然，同一个仓多部位的操作，那个是另外一个策略，叫马丁格尔的策略。那个有机会我们也会录影跟大家介绍。好，但是一般来讲，我们建议就是一个仓你就下一次14个部位下下去，这样就好了。好 ，OK。好，那我们多货币摆荡船的铁板价趋势下单法哈，全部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好，那祝大家这个利用我们这个趋势下单法能够获利满满。好，谢谢各位，谢谢。